林彪事件完整调查，作者舒云，播讲夏秋年。是不是小型定时炸弹爆炸了？现在让我们假设一下，如果是空中起火，那神秘的火是怎样起来的呢？这不能不让人怀疑右机翼根部那个40厘米的大洞。如果不是导弹打的，那怎么解释？孙一仙回忆，我特别注意看了看，大洞的周围是不规则的刺，有的朝里，有的朝外。大洞旁边还有2个与大洞并不连接的兔耳朵形的小洞，据专家分析，不像是导弹打的。如果导弹打的，应该穿透，而且刺会一律朝里翻，不会既朝里又朝外。飞机在接地时跳跃，右机翼先断裂。陆文志认为，右机翼在最初着陆的地方强烈擦地着火，因而发生爆炸。至于为什么爆炸，现在分析也分析不出问题。事故原因不明确，飞机的速度、姿态都不清楚，分析原因很难。这中间还有没有别的事情，只能估计。很多年后，坠机现场的飞机残骸成了狼窝，老鹰和秃鹫也都各自抢占了一块地盘，加上当地居民的洗劫，飞机残骸所剩无几，最长的大约只有2英尺。那个比较完整的尾翼和有可疑大洞的大片机翼，不知道到哪里去了。官方的说法是油箱冲出来发生爆炸，造成右机翼上的大洞，但这个说法很让人怀疑。三叉戟机翼两边确实各有2组油箱，但油箱其实不是油箱，而是机翼内部，如何冲出来？如果说油箱内部爆炸倒有可能，是不是还有别的原因造成的爆炸呢？专家普遍认为大洞是油箱里面燃烧爆炸形成，因为机翼大洞处是个油箱，有一个检查电路和油路的检查孔。在林彪座机起飞前，有2个人站在右机翼上加油，而且飞机起飞时油箱的盖儿没盖上。会不会有人顺手往油箱里放一个小型的定时炸弹呢？有人猜想，也许小型炸弹威力不大，所以三叉戟能带火在空中飞行20多分钟。也有专家说根本不可能，又因为带火迫降，火越来越大，来不及把剩下的油耗光，只好冒险迫降，爆炸就在所难免了。中途加油是最容易做手脚的了，因为是在外场，飞机的守护自然不会那么严格，谁会对别人的飞机那么尽心尽力呢？1946年4月8日，美军飞虎队上尉飞行员兰奇驾 C-47 运输机从重庆飞往延安，机上乘客全是我们的人，王若飞、秦邦宪、邓发等都是我们党的重要负责同志。还有得罪了蒋介石的叶挺，叶挺出狱的第2天就要求入党。飞机中途在西安加油，12点25分飞往延安。当时延安飘着小雨，接机的人们包括叶挺的儿子都听见飞机的嗡嗡声了。飞机也与正在延安的美军观察组的电台联系，他们已经到了距离延安30里的甘泉附近。但不久飞机声消失，第2天得知飞机在下午2点左右因大雾撞在晋西北兴县东南80里的黑茶山，机上13人全部遇难。本来是向北飞，为什么快到延安转向东北方向，还过了黄河？飞机本来可以飞到6000米，为什么撞在2000米高的黑茶山？1951年，周恩来对叶挺的大儿子叶正大说，今天我可以告诉你们，你父亲坐的那架飞机肯定有特务破坏，特务把简单的定时破坏装置安装到罗盘和高度表上，到甘泉附近，飞机的罗盘和高度表失灵，飞机与地面联络时也承认迷航。当时没有无线电全罗盘和无线电高度表，更没有卫星定位系统，又因为大雾看不见地面，飞机拐向东北。那时飞机上还没有黑匣子，虽然我们怀疑，但没有证据。1955年，周恩来出席万隆会议，那时我国还没有自己的专机，租用印度的克什米尔公主号。克什米尔公主号作为民航从印度飞到香港，在香港改为中国包机。因为是公开行为，台湾特务准备破坏，中国得知，立即通知香港方面加强警卫，但台湾特务还是利用在香港机场加油的机会，把伪装成中药包的小型定时炸弹扔进油箱，
致使克什米尔公主号在大纳土纳岛上空突然爆炸。周恩来临时改变计划，没有登机。机上11位成员中有周恩来的司机、新华社记者和外国记者等。机毁人未全亡，有3名外国人侥幸活了下来。他们提供了飞机坠毁前的各种情况，对顺利破案提供了极为重要的帮助。1956年8月1日，中国一流的大艺术团访问南美洲的智利、巴西、乌拉圭和阿根廷，这是第一个访问南美的中国官方团体。到最后一站阿根廷时，匈牙利事件爆发，奉中央命令，艺术团借捷克斯洛伐克的飞机回国。当飞到瑞士和西德边境时发生爆炸，机上有艺术团的副秘书长、中央调查部美洲局局长、优秀的外事工作者李德春及3位助手，还有优秀的京剧演员吴明生、李少春妹夫和李幼春、李少春弟弟等，全部遇难。这可能是一次政治性的破坏事故，但始终没有查证出来。如果不是天方夜谭，有人像克什米尔公主号一样在油箱里放了炸弹，是谁？为什么？王菲始终怀疑飞机是不正常掉下来的，是不是内部有什么争斗？但她认为带炸弹的可能性不大。但是如何解释三叉戟为什么带着那么多的油迫降呢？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。苏联人证实林彪就在飞机上。